来看这个电子书方面的话，首先呢，你来看一下我们的电子书的大小，其实就是它整个大小是1.2768，但是因为它有什么有做一些边界的留白，所以实际上是950×650这么大而已。那你在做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用我们的 PhotoPad， 也可以用我们之前教过的 PhotoPad 都可以。好，那你到老师这一台，你先找看看在老师共享资料里面有没有一个免费图库网站。好，那这里面呢就有很多啊，就有很多的那个网站你可以看，你可以先找找哈。现在你可以待会可以利用时间稍微找看看哈，这里面有图示类的，还有这个插图类的。那我们刚刚有给各位稍微简单看一下了哈，所以呢你可以看看了，你看图示的我们就可以找到很多哈。你可以记得我们要的是这种 PNG 的哈，你点一下它就下载了。那么如果你要是就是背景图类的，好像这里啊就有很多，有没有？你往下走，大多数都是英文的比较多啦，啊，因为国内会做这种傻事的比较少，对不对哈？帮你整理那么好，哎，有没有？都有很多一些图还不错的，你可以找找看。那找到之后呢，你把它下载下来，那我们在这边哈，你可以先下载，比如说我就开一个新的。好，你就950×60，那解析度的话呢，你就跟显示器一样，也就是96 dpi 就好了，因为我们主要在荧幕上看的，把这荧幕上看。好，你看，哎呀 ，OK， 好，这样有一张了。那为了怕你太大张不好看，其实你可以大概用到50%左右，这样你可能就看得到，啊，就看得到它哈。比如说我刚刚已经有加了几张下来，啊，那我现在呢再拿一张背景图。好，比如说这里啊，这里我们先点开看一下。好，这里有这个背景图。好，那我就拿这一张，假设我想要这一张，我就把它丢到我们的 PhotoPad 里面，把它打开。好，那这一张比较大张，没关系 ，Ctrl 加 A， 对不对？全选。好，全选之后把它复制，复制好，我就可以拿到我刚刚这一张来，把它贴上。那我就把它贴上。那因为比较大张哈，那我们 PhotoPad 缩放在哪里？在这边，有没有变形工具？好，你点了，你可以不用直接缩，但是如果你觉得这样太慢的话，你可以从上面这里，有没有？上面这边哈，你直接从上面直接打入它的宽度就好了，因为它预设有锁住等比例。好，比如说，我就现在给它500，你万一不够，你再那个就好了哈，500有没有？这样，那你再调到你觉得比较喜欢的大小。好，这样就一个就完成了，这个底图你就准备好了。那因为我们的这个电子书，你要做整张的也没关系，要做一半的也没关系。好，如果你要做一半的，你就记得自己切一半哦。好，你就把东西有的比较靠这一边。好，那这一张我就稍微再过来一点点好了，把它再变大一点点。好，差不多这样。那么现在呢，我刚刚还有在下载的一些小图，所以如果你觉得这上面不够的，一样你可以把它整理一下。好，像这边我还有准备一些小图的，把它丢进来。把它丢进来，有没有？好，你可以准备一些。好，看你要怎么放没有关系。那放好了之后呢，像我们刚刚啊，在这边，你如果是用最简单的方法，你就是用这个选取工具，这里，好，但是你要把，你如果以这个当中来讲的话，你可能要用背之曲线去找，好，这个，点到之后，你来切换到这个地方哈，你就是把它变成这一种的背之曲线，那你就沿着部件的边缘上抓也可以，这是一种方法哈，那。等你再玩的，我先比较粗略的先把它绕一绕哈，其实也可以这样绕啊，不一定一定要绕那么准哈。好，最后在这边勾勾两下哈，那这第一个点勾勾，有没有？这样结束了。那结束好之后，你把它按一下切换就可以了，它就会把刚刚你做好的变成一个选取区，好，变成一个选取区，你就可以把它复制起来，再拿到另外这一边来用。
好，拿到这边来用。那当然比较，如果你要比较精准的，是从我们这边物件里面的叫做截取物件。啊，这里有四个步骤，有四个步骤你可以去做哈。那假设我先用这样子也没有关系，那我就可以把它贴进来。那一样贴进来会比较大方啊，还会比较大方一点哈。所以等一下我们还是把它缩小一下。啊，我刚按到复制了，我应该贴上。哎有啊，好来，有进来，但是太外面了哈，我把它缩放一下来。这里很大，有没有？很大一个哈，一样，我把它缩小一点，有没有？是不是进来了？不过因为在这个背景下的话，其实要区别比较完整会比较好了，好会比较好一点。那如果说你觉得组成的顺序不大对的，就是用拖曳的。拖曳的方式你就可以调整一下它的顺序，这次就不会被挡在后面了。好，那现在呢我们再讲一个，就是那个什么文字的部分。好，文字的部分的话，其实比如说你在这边你可以打字，你要打字的话呢，你可以很标准的这样打，那也可以怎么样，其实你看到，我们在百宝箱里面哦，你找到这个文字哈，比如说你看，假设我打一个，这样可以吧？哈，好，那你可以像这样标准的打，也可以。那其实你也可以怎么样？像这样子啊，比如说你弄完了，那你看呢，我们这边文字里面有没有文字在我们的图库里面哈，它有现成的效果，你可以套用，你可以看这里有没有你喜欢的，啊，有没有你喜欢的，那也可以从我们这边有一个环绕，啊，你看这里有没有有一些文字环绕的效果，你可以去选择，好，你可以选择，那它可以这样绕，也可以用路径的，路径的它就会重复出来哈。比如说，你想要用这样，这样我就丢给他，他就做给你看了，这样有看到的哈。那这个部分当然，你如果字太小的话，你可以再去做调整哈，可以做调整。那假设这个形状是你要的怎么办？你也可以自己画。你看哦，我自己画我喜欢的形状，比如说，你看我用这个有一个叫做线条。我们线条，那预设的话它是直线哈，预设它是直线，所以说你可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可以从这边改变一下，有没有这里也有背字曲线？好，你如果想要绕着圣诞树，我的字我想要绕着圣诞树走，好，最后在这里对不对？那我就把这个，你看哦，我把线条跟我的字。我把它选起来，两个一起选起来之后，你在任何一个物件上按右键环绕，有没有一个叫贴合套用，它就套进去了，这样你了解吧？好，所以你看看了，不一定要这样做，那你自己决定就好了。好，比如说我分享几个不同的方法，你可以开始尝试看看 ，OK 吗？那记得我们刚刚大小是多大？950×650哦。好，那你要分两半的，就是。你自己在做的时候就记得中间分一半，好，那把它们还给多咯。等一下我们再来看看玉门人在那边，如果假设你的图做好了，玉门人在那边怎么把它放进去，甚至加上一点点废弃的东西，好。